好，我们来看到能够进入桃园机场排班的计程车啊，不仅车龄被要求要新，驾驶人也要有条件的。好，不过在民众上传一段影片，看到这桃机排班计程车驾驶居然他在开车载客等红绿灯的时候睡着了，吓得旅客赶快下车啊。他说三更半夜拖着行李箱，宁愿一个人在大街上走，也不要坐这一班计程车。车子还打着方向灯，计程车司机歪着脖子等个红灯，已经累到沉沉睡去。大哥，你睡着啊？后车频频按喇叭，还要乘客提醒才回过神来。等个红灯就睡到打呼，刚回国的乘客吓得赶快请司机停车，宁愿自己拖着行李徒步1.6公里走回家。这个应该是个人的生活比较不正常吧？是，对，工作时数长。开车的时候原则上都是要靠自己自律的哈。对啊，对，没有错。民众将影片po上网，表示自己刚回国，从桃园机场搭上排班计程车，一上车就发现车上有浓浓的烟味。车开到高速公路上，驾驶不是重踩油门就是急刹车，方向灯沿途一路开着，让后座乘客胆战心惊。最后碰上红灯，竟然就在车上睡着了。民众气得上网怒批这一名计程车驾驶罔顾乘客的生命安全。最近其实入境旅客的那个乘车率计程车的乘车率已经偏低了，大概都6-7%左右而已。北部地区的人他希望都在一趟能够回家的这样的，所以他跑了最近的这个短趟比较多的这种情况之下，他也会就一直延长拉长他的时间，所以才会有这样子的这个体力不支的情况。疫情松绑，桃机回国旅客交通选择变得更多，桃机计程车载客率偏低，导致驾驶超时工作。一旦遭到投诉，如果是初犯，最少会被停派5天。实际上，大多数的桃机排班司机都会适当调整作息时间，只有精神饱满的来开车，才能保障乘车旅客跟自己的安全。记者谢祥林，桃园报道。